不知道您有没有接到过要您去操作 ATM 解除分期付款设定的诈骗电话呢？为了要宣导正确的防诈骗观念，高雄市少年警察队拍摄了防诈三部曲的短片，结合时下流行的夯梗，透过幽默诙谐的方式呢，期盼拉近跟年轻人的距离，传递防诈骗及预防的相关资讯。无论是 ATM 诈骗，还是利用网络进行爱情诈骗，甚至是目前青少年最容易发生的求职诈骗，高雄市警察局少年警察队以三部曲的方式拍摄系列影片，结合时下的夯梗，要颠覆传统的宣导方式，吸引年轻人目光。小傻瓜，怎么还是这么容易受骗呢？没有我你该怎么办？像是拍手机这一幕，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有一部韩剧叫《太阳的后裔》，那我们就觉得它很符合那个爱情诈骗里面的那个氛围。然后另外还有就是男警去提醒他小傻瓜的时候，我们放了一个前阵子日剧很夯那个初恋的那个原声带的音乐，这样就是希望透过跟流行结合的元素，让孩子们可以更贴近我们那个宣导片所要宣导的主轴这样子。那你宣导再多没有人听，就没有办法达到我们预期的效果，所以我们尽量用这个年轻人他懂的影片啊，短影音的方式，能够吸引更多的这个民众能来观看。多吃就是能感应，会吃就是能接通，安尼就是会知影，伊就是骗住啦，吼，骗你的感情，还佫骗你的钱，记住不要傻了哦。不要汇钱。无论是写脚本、拍摄，甚至是下海当演员、跳舞，各个发挥十八般武艺，都是少年警察队的同仁一手包办。就是希望借由幽默诙谐的趣味短片，拉近和年轻人的距离，将防诈骗的观念和资讯宣导出去。因为我们少年队就是要跟青少年要有互动啊。你做死板板的一些宣导哈，青少年可能都听不下去，所以说要有一些跟他们互动。跳舞啦，拉近他们，才有办法融合他们的情境里面。可能好像年轻人他们比较不会去看，就是社会新闻之类的，所以变成说，透过这些脸书的影片，看有没有机会去打到他们这样，然后用一些比较有创意的，看他们比较有兴趣这样。不然以前的一些宣导片都太比较死板，然后就是会无法激起那个年轻人的兴趣，这样。少年警察队不但发挥创意，拍摄许多宣导影片，还透过脸书粉丝团，将最新犯罪预防宣导资讯推播，让少年诈欺案件有明显下降。相较于去年同期，有减少了92件，那下降的比例是大概是6都啊，进步最大的。那不过我们不会因此而自满啊，因为诈欺的案件确实，还是存在很多问题。那这个部分我会持续来注意来关注啊，这个部分我们会双管齐下，从侦查跟预防的角度啊，希望把整体的少年诈欺的案件能够降低，那也减少我们国人被害。少年警察队借由侦查和预防双管齐下，确保青少年不落入诈欺集团的陷阱，降低被害的风险。详细的短片内容以及肉网镜头，可以上到少年警察队脸书粉丝团观看相关影片。